下雪前的东北农村生活是什么样的？我爷现在在挖萝卜窖，得挖多深呢，爷？挖一点就行。挖那深干啥呀？这一排全是胡萝卜。看都是说敲挖热了。我奶在那薅胡萝卜，我爷在这挖地窖，挖的不用太深就行哈，给它埋上就行。埋上咋的呀，爷？省着糠，等到上冻了再挖出来。哎呀呀，这个是我爷刚才扔炸的，你看这得多脆生啊！发生在每个下一秒，爱上同一种口味的蛋糕。这些胡萝卜等赶明我妈再给我整个锅包肉啥的，鱼香肉丝啥的放进去。喜欢这样看你傻傻的笑。豌豆疙瘩也埋上啊！最好从下一秒。就怕糠这么最后再给它埋上就完事儿了。慢点，爷，靠边啊！能看到你嘴角微笑，最好在下。我爸收完一车回来了。跟我爷我们去遛苞米去了，这一片地都是我家的。遛苞米就是你看看哪块支梢有没有落下的，哎，这就一个落下的苞米，这就是落下的。我爸说他那梨是假的，我说你要不吃给狗吃，狗也不吃，我说那狗嫌你嘴臭。我说狗嫌你嘴臭，他说他的嘴有屎臭啊。拿这个，呐，这窝我肯定免。这是母的，还能知道公母呢？母的多大呀？那没准他喝水喝饱了呢。太麻烦了。忙。最好从下一秒，最好从下一秒。我奶去遛苞米去了，真听话今天。下几个鸡蛋奶？4个。鹅蛋呢？鹅蛋没有。你嘴角